展示一下这台新买的 Filter Coffee Machine by DeLonghi。那它是一台非常简单的机器。那它这个的水壶上面就是它这个放咖啡粉的这个，等于说是一个罩子，然后你把咖啡粉放在里面，那一样就是要用滤纸，然后把它放进来。然后它这个是它装水的地方，然后我已经量好了，我这次要做5个 cup 的量。关起来，然后它这边有2个按钮，那左边的话是它的 Optimal 的模式，就是说它这个是照欧洲的滤式咖啡的标准开发的一个模式，然后它就是把温度控管在92到96之间，然后就是等于说就是有研究过怎么样做这个滤式咖啡是在哪种环境上面可以过滤出最好喝的咖啡。那右边的话是手冲模式，那它就是这台机器，它会照手冲咖啡的流程啊，像是先焖蒸个30秒，然后再倒水3轮，然后要休止。那它也都是已经是program 到机器里面的，所以那我今天要用的是优化模式，最佳优化模式，所以我现在就是开这个，那它现在就会水就会开始加热到92到96度之间，然后它会慢慢的开始过滤咖啡，然后它这台机器下面有一个保温盘，那它的保温盘可以保温最长到40分钟的时间。那有一些人抱怨说它只能就是保温40分钟，那有的人觉得不够好，不过我是没有这个问题，因为它这台机器等于说它如果喜欢喝滤式咖啡，就是这种过滤式的咖啡，用滤纸的话，这一台机器它确实过滤出来做出来的成品，事实上品质真的是非常好的。这个就我以后就不用再自己手冲咖啡，因为它这个机器做出来的确实都有把咖啡豆的味道把它的味道都打开，然后我上一台是 Bravo 的，那它那台没有这一台这么的专业，所以它那台的有一个稳定性的问题，就是你有的时候它的味道，咖啡豆的味道有打开，那有的时候就是没有，而且几乎是一半一半的几率。那你喝的话，有时候会不好喝，而且上一台我没有它的滤式咖啡是没有滤纸的，是不需要使用滤纸的话，那我个人是觉得就是不够好，因为那个滤纸它有可以过滤咖啡豆里面脂肪的作用，那对就是健康疑虑的人，有比较重健康疑虑的人的话，那是有滤纸的话，它会喝下去是比较健康的，而且是可以说感觉咖啡的质量会比较好，然后也比较清澈。那它现在刚刚跳起来，已经到了92分，就是已经到了92到96度之间的时候，它会跳一下。它这个基本上都是已经自动化过的，就是你按一个钮，它就会进入它的那个模式，然后它就会开始过滤咖啡，然后就是制造咖啡，然后就是它的这个冲泡的这个模式，然后都是已经优化过的，所以就是它做出来的成品就是已经是研究测试过的，所以就是真的是非常的好。然后它这台机器还附送一个可以放就是那个滤嘴，就是咖啡粉放的那个滤嘴的那个容器
的使用，因为当你泡完咖啡的时候，你要把那个滤嘴还有咖啡粉取出，那它可以给你一个支撑架，可以让你放在那边，所以是非常实用的，实用性非常高。确实是非常好。那它也是非常容易操控，然后整体来讲，就是真的是，喜欢滤式咖啡 （filter coffee） 或者是手冲咖啡，但是你如果是很忙，那时间不够，你想要很快就可以做出好喝的手冲咖啡的话，那这台是非常建议，因为它确实做出来的成品是非常好的。那它是有达到欧洲的这个叫做 European Coffee Brewing Center， 就是欧洲的就是欧洲煮咖啡协会的认证。然后它这台机器的设计也是非常的好，感觉做工也是非常的好。然后它也有得到红点设计奖，所以就是说这台真的是一个非常品质非常好、非常有水准的一台机器。那真的是大力推荐。那它做出来的咖啡真的也是非常好喝。OK，那就先这样咯，拜拜。